很多小弟经常问我自己很想学电器维修，问我有什么方法提高学习维修的兴趣。他们从网上买些相关的维修资料回来，越看越不懂。维修冰箱、洗衣机，提起手就干，牵连到使用电源板、主板这些电器，他们就感觉太难了。其实学习维修氦电这一类的电器是比较辛苦的，也没有弯道超车的学习方法。它就好比建筑工人修建一栋楼房，打好基础是根本，打好基础以后，他们就越建越高，越高越稳，对自己的付出找到了成就感，就越做越感兴趣。我们学电器维修也是一样的道理，不能急于求成，打好基础也是维修的根本。今天我就给那些在学习维修中还在迷茫的小兄弟们分享一下个人的经验。学维修首先要有一个一直陪伴身边的师傅。万用表，这个是数字型的，指针型的大多数年轻人都很难学到。最常用的电阻档、交流档、直流档，掌握好它们的使用方法和使用对象。这3个单位是我们在检查过程中必不可少的，其他测量电流、电容这些的都很少用。还有我发现很多人只会用一个风鸣档，这个只是对电路的通端测量有一定的效果，识别电子元件的好坏还是有一定的误差。再厉害的师傅离开了这个东西，什么都干不成事。有了万用表以后，我们就要学会认识电路板上面的电子元件，比如电容、电阻、二极管、三极管、电感、变压器，这些常用元件都要了解它在电路中的作用以及测量方法，特别是三极管、二极管，还有涉环电阻这些元件，正常组织要记烂在脑子里面。有部分小弟说记这些东西是多此一举，百度上面一大把。涉环电阻有计算器，二极管、三极管的正常组织网上也有，还有这些常用元件在电路板上面的图形标记和用什么字母来代替，这些东西都必须要记的。如果大家仅仅依靠网络大脑，当你去用户家搞维修的时候，突然断网了，你该怎么办？掌握好电子元件在电路中的作用以后，接下来就要学会看电路图。我们经常说的就是跑线路，要知道哪里进、哪里出、哪里收尾。最后就要从电源部分开始学习维修。要知道整台电器的工作都离不开电源，要知道电源的工作原理，以及它提供给其他部位供电的正常值。如果这些